10到40毫米可调。输送台宽度为120毫米。该设备还可带无色印字，最多39个字符。该设备可通过附加配件进行立式或卧式自由转换。根据您的需求，选择是否加装钢印装置，请看操作方式。以上是加装钢印操作方式，我们来看一下整机操作。在接通电源前，需要关闭所有开关，把速度定位旋钮旋到最小刻度，确认后接通电源，打开电源指示开关，调节速度定位旋钮到您所合适的速度，打开热风开关，调节温控仪，调节到您所需要的温度。